布朗雪主要功效：止咳平喘。穴位定位：布朗穴位于胸部，当第5肋间隙前正中线旁开2寸，主治疾病多痰、咳嗽、气喘。掌握以下2种穴位疗法，有助于预防和改善上述疾病。1. 按摩方法：用大拇指按揉布朗穴100至200次，每天坚持，能够治疗咳嗽、气喘。2. 艾灸方法：准备一个打火机，1根艾条，用打火机将艾条点燃，用艾条温和灸5至20分钟，每日1次，可改善咳嗽、多痰、呕吐等疾病。操作完毕。